大家好啊，今天我们给粉丝修了四只助听器啊。这只呢是奥迪康的啊，它这只助听器呢就是装电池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经过检测呢，就是麦克风收话器损坏了，我们给更换全新原厂收话器，又给做了个清洗保养啊。这个外壳呢也进行了修复啊，现在状态非常完美了，又给做了一根拉线。这只呢是一个西家的啊，西家的标准耳道机，它这只呢是开机声音正常，但是放大声音不正常啊，有那个滋啦滋啦的噪音、杂音。我们经过检测呢是麦克风损坏了，我们给更换全新原厂麦克风，又给做了个清洗保养啊，现在状态非常完美了啊。这两只呢是瑞声达的啊。这只助听器呢是装电池没有任何反应，我们经过检测呢就是这个受话器损坏了，我们给更换全新原厂受话器，也给做了个清洗保养啊，现在非常新啊，外观也非常干净啊。这个是19年的，到现在是6年前的一个产品了啊。这只呢是没问题啊，这只没问题，我们进行了给它做了一个保养，又给做了个清洗啊，现在状态非常完美了。感谢粉丝信任支持啊，感谢大家观看。